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带大家来尔湾旁边的一个城市，叫 Lake Forest 森林湖。为什么叫森林湖呢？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它后面又有森林，然后又有湖，所以呢，我先带大家看一下湖景，然后我们再去看房子。我们首先看一下森林湖的湖景，每一家呢都带一个小的码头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还有大雁在这边。我们看到成群结队的大雁。从外部看一下这个房子，这个房子带一个侧院，侧院有个游泳池，这个是外部。然后前面还有一个大草坪是公共的。然后这边是湖，是一个人工湖。这个房子占地5000尺，就是500平米，室内面积呢是1700尺，170平米。现在客人在看房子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到房子的正门，我们可以看一下整个。后面是这边是车库，这是正门，然后那边是湖。跟我一起走进去看一看。走进房间。我们走进去呢，首先来到的是客厅。客厅外面有个落地窗，落地窗直接通到外面。这还有个凉棚，自己的码头，外面的草坪和邻居。然后我们再回来去看一看厨房。这个是一个小的餐厅。这个房子厨房地板我们看到全部都是重新装修过的。然后从厨房我们可以出去来到侧院，侧院一个小的游泳池。这个房子呢，实际面积是不大的，但是呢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什么都有。然后这个侧院也是通外面的小码头。我们现在呢去卧室，从正门左转。我们刚才看过厨房，现在我们来看一看卧室。我们首先呢看的是一个卫生间，是一个客用的卫生间。从客用的卫生间出来，对面就是一个小的客房。客房外面是侧院，这是一个小的衣橱。然后客房对面是洗衣房，卖家已经全部都接好，天然气、热水、冷水。再进去呢是一个套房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套房的左手边是衣橱，衣橱往里走是卫生间，是一个有淋浴的卫生间，梳妆台。然后这个套房的旁边这个侧门，一个落地窗是可以通到泳池的，是可以通到侧院的。这是第二个房间。我们下面去第三个房间。第三个房间呢是正对泳池的。第三个房间呢也是一个套房，有2个镜子，镜子后面是衣橱，是直对泳池的。我们看一看这个套房的卫生间，是一个淋浴。2个梳妆台。
最后呢，我给大家拍一下这个社区的配套设施，它有人造的海滩，因为现在是疫情期间，我可以给大家看一看图片，这是现场的视频。它还有健身房、游泳池，我一会儿都会拍摄给大家。这个呢是整个社区 House Club 的入口，就是都有健身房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有网球场，这些全部都是含在物业费里面的。这个社区的物业费每个月是$200。今天呢，我们这套森林湖的小独栋就带大家看完了，要价呢只有83万，其实总价呢是相对低的，但是均价呢稍微我觉得有一点点高，其实可以讲一些价格的。森林湖其实有2个这样带湖景的社区，这个社区呢是有联排、有独栋、有我们说的 condo、有我们说的 single house， 但是还有一个社区呢也是带人工湖的，全部都是 single house。下次我可以带大家去那里看一看。如果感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点击订阅关注我们，我们会详细介绍洛杉矶所有的房产，包括我自己精选出来的给到大家。谢谢大家，下期再见。希望大家喜欢这期的森林湖的湖景房视频。如果大家觉得我们还不错，请大家关注我们，打开小铃铛。再见啦。